起床，马桶。你看看他起床，他搁那干啥呢？你看他搁那干啥呢？马桶。不想离开他的宝宝。起床啦，快！快起来！250。起床！你看你凶的，起床！中午十二点了还睡懒觉的，起床！昨天你叫我，今天我叫你。妈，你这起床气比我的大啊！起床了！你这暴脾气！你起床啦？你敢咬我是不是？你是不是厉害了？哎，起床啦！起床！你现在有本事，我连大黄都敢咬！现在，今天早上起来拆我的衣服，你是不是现在给你脸了？膨胀了。马桶，你不起床是吧？你等着啊，我叨呢。起不起？哎呦我的妈！你今天是咋回事？马桶，我要斧子给你拆了。你牛掰、啊！笑死我了！我这，笑死我了！马桶，得了，你牛。今天的起床气有点重啊，这拿东西都没用，你够啊！这我的道具，起床。算了，让他睡吧，他太牛掰了，斧头都给你拆了，我跟你说。